你有找到让自己拽起来的方法吗？天天和银娟兰吵架，反正你这个感觉现在是对了。然后你在舞台上，你就虽然你不承认你是奶熊，但你就是让我兄弟聚在一起，就是奶熊。我看你们都坐着，左右左右，我们齐一下，五六七八，一二三，来，对，五六七八。舞蹈在我们组不是说强项，因为面对 Two Badass 舞蹈基础，可能我们组的舞蹈基础更薄弱。特别好的一点是，他会根据我们每个人不同的风格去想动作，不是说我编的舞就一定得是我的风格。他放弃了一些自己擅长的东西，然后换成了大家都能够去表演好的一个东西，所以这是我挺 respect 的，就很厉害，很厉害的一位队长。干死他们！奥利哥他们那组真挺强，配置太好了。我们要想赢，就真很难，但是方向不一样嘛。Two Badass 很好看，很齐，很男团，我们就是不男团，但是我们的氛围还有 free 的能量，还有整个舞台，就给你的感受绝对是很好的。有请 rap 组对阵的第二组超星练习生，他们是一号钟俊一，二号沈子豪。钟俊一这么上镜的呀？那么上镜啊！三号朱永强，四号尹俊南，五号陈钦豪。这么帅啊！尹俊南，哇，尹俊南帅的吗？这大雕，这大雕。表演曲目是 X。Hello， 大家好，我们是 Triple X 限定盲盒。Hello， 大家好，我是 X 限定盲盒里的队长，炸裂绿魔 One 钟俊一。炸裂绿魔。大家好，我是 X 限定盲盒里的爆款沈子豪，蜜蜂狗沈子豪。蜜蜂狗，蜜蜂狗。大家好，我是 X 限定盲盒的大款夜行猫头鹰，我是打不倒的朱永强。强，哇，猫头鹰哦。好，大家好，我是 X 限定盲盒里的隐藏款海獭尹俊兰。基础款，基础款，基础款，基础款。基础款Hello， 大家好，我是 X 限定盲盒组合里面的心动款杜宾犬陈星浩。真是要吃哦，杜宾犬的哇，好凶的哇，好凶哦！准备好跟我们一起开启今晚的 X Party 了吗 ？Let's go， Let's go， 直接副台开始啊 ！Go get it， get it， go get it， get it。有点东西哇、啊！这个纯玩儿，纯玩儿。唔多各位嘅表演，台下嘅超星制作人，如果你中意佢嘅表演，就请按下手中投票器上嘅相应数字，为佢点亮星耀值。现在投票通道开启，限时两分钟。这个跟 Two Badass 是不是有点悬？他们刚上台，站在那个延伸台上的时候，我就觉得完了，一定要炸，这歌绝对会炸。我觉得钟俊一发挥的还蛮亮眼的，因为舞蹈跳得很好，然后 rap 也非常的有腔调，非常的对位。真的没想到尹俊兰会特别特别的 man， 然后这次在舞台上，我看到他的眼神中那个野心，还有对自己的一些自信，我觉得他进步真的特别大。今天二宫整体都比一宫要好很多，好看。剩低最后五秒，投票截止。哇！哎呀！哎呀！有趣，有趣，有趣。
刚才欧丽他们就是像跳唱的偶像，然后超能 rap 的，哎，被 Q 了，被 Q 了。然后你们就像是真正的 rap 的团队，然后超能跳的，这分别很有趣。你们除了能带全场的气氛之外，你们还带出了 rapper 的态度。对对对，那种态度就是有观众给你们有个台，什么灯光什么，其实那些全部都不需要，全部都不用，不重要，我们来就一定嗨。然后 one 哇哇，太有力量了吧，太有力量，厉害厉害。但是我今天看到你，我感觉就是他就是一个天生的要出来表演的人。然后俊男就找到自己了。是的，老师。你出演的时候就是很没有信心嘛，但是现在好像找到自己了，真的。你刚才那个也有一点 sexy。尤其是喜欢你唱三段的时候，三段也用了不同的就感觉，不同的声调，不同的声调，那个通不同，而且是配合的，不是硬来的，所以我觉得挺好这个设计。谢谢老师。娟兰，哦，啊，진짜내가너무칭찬해주고싶은게처음엔자신감이진짜없었잖아요네네맞습니다어떻게이렇게자신감이생기고실력이점점늘어가는거예요其实就是从出编辑到现在，然后听了老师的反馈，然后特别想在这个舞台找回自信，然后包括每一次想学习到更多的东西，每一次老师给我的意见我都有记住，然后不停的去练习，然后想证明自己。알겠습니다然后最后要说一说信号，我觉得你是最努力的，因为你本身一点说唱都没有嘛，但是短短时间你站出来跟他们旁边，就好像你也是本来是 rap 的，也有 old school 的风格啊。因为老师，你上次不是和我说过，我应该是那样子去唱，可能更 old school 一点吗？然后这段时间我就和我的队友们一起去练习，然后俊他也帮了很多，因为我每天都会跟他一起练习，然后他就会帮我说啊，你这个地方应该那个一点，然后就是一起练习，然后可能达到一些。你做到了，但还是谢谢老师。我感觉你可以发展一种说唱的风格，这是好人说唱。我也懵，我在想好人说唱是什么，因为我感觉就是 rapper 都是那种进攻性比较强的那种，所以老师给我这意见我有点懵。我觉得就今天舞台来说已挺成熟的，我感觉我刚刚好像在某一个音乐节里面，非常的开心，差一点站起来跟大家一起蹦了呢。就是今天我觉得可能大家要感谢队长的是，他把你们每一个人都在这个舞台上能够看到，都是有自己的个人的特色，所以今天我能在这个舞台上看到你们每一个人，真的感觉俊一为大家做了很多吧。听说编舞也是你编的。是的是的，老师真的很全的，今天我真的觉得在台上很帅。谢谢小小老师。谢谢你们带我来到 ASEAN Super Young Music Festival。Yes, sir。唔该晒制作人同各位导师。